诗篇第5卷107篇到150篇。诗篇第107篇，恁着感谢上主，因为伊至善，伊的慈爱永远存续。上主所救赎的人，伊对伫手中所救赎的人，对逐国、对东、对西、对南、对北，所聚集的人，拢着安尼讲：因伫旷野耙远的路流浪，找无城通徛起，因夜枵夜喙焦，因的心神昏去。因伫苦难中哀求上主，伊就解救因脱离患难。伊带因行直的路，互因到通徛起的城。因为上主的慈爱，甲伊对世间人所做的奇事，人拢着称赞伊。伊互喙焦的人知足，互枵饿的人有好物食到饱。坐伫黑暗死荫中的人，受困苦甲铁链捆绑的人，因为因背逆上帝的话，看轻至悬上帝的旨意，所以伊用劳苦甲因教乖。因跋倒，无人扶助；因伫苦难中哀求上主，伊就解救因脱离患难。伊对黑暗死荫中带因出来，带断绑因的绳。因为上主的慈爱，甲伊为着世间人所做的奇事，人拢着称赞伊。因为伊拍破铜的门，斩断铁的门串。恶人因为因的过失，搁因为因的罪恶受苦楚。因厌恶逐款的食物，已经瓦群死的门。因伫苦难中哀求上主，伊就解救因脱离患难。伊出命令医好因，救因脱离死亡。因为上主的慈爱，甲伊对世间人所做的奇事，人拢着称赞伊。愿因献感谢的祭，用欢喜的诗歌讲起伊的所做。坐船过海，伫大水中经营事业的人，有看见上主的所做，甲伊伫深渊所做的奇事。上主一个命令，狂风就起，海中的涌压起来。因上到穹苍，落到海底，因为危险，身魂消散。因颠颠倒倒，东倒西歪，亲像酒醉的人。因的功夫拢无路用。因伫苦难中哀求上主，伊就对患难中救因出来。伊互狂风停，海涌就平静；风停涌静，因就欢喜。伊就带因到所爱去的港口，因为上主的慈爱，甲伊为着世间人所做的奇事，人拢着称赞伊。愿因伫子民的聚会中尊伊做至悬，伫长老的议会中称赞伊。伊互江河变做旷野，互水泉变做干燥的地，伊互肥地变做咸地，这拢是因为徛起伫遐的人的罪。伊互旷野变做水潭，互干地变做水泉。伊互枵饿的人踮伫遐，互因起造城通徛起，搁种造田园，栽葡萄，得到丰富的土产。伊赐福气，互因生炭真多，互因的精生无减少。因搁因为压迫、患难、忧苦，人口减少，互人看轻。伊互贵族受侮辱，流浪伫荒废无路的所在。毋过，伊提拔善请人，互因脱离苦难，家族兴旺，亲像羊群遐多。正直的人看见就欢喜，歹人拢踮去无讲话。智慧人着注意这代志，着少年上主的慈爱。